们高雄港的帅男谢谢。这个是咱台南查囝，你这个哦，仁德，仁德，是。那你跟卢广仲有没有隔壁出兵？隔壁厝边哦，刚刚无呢，哎嘛甲人我知啊。伊是你的嘞。港这样子美好的一对哈，我站在中间有点可惜。不会，他这个是在讲破坏画面，你是台南之母。哎呀，你台南之母，我的阿嬷。好，今天我相信哈是爆场，外面的好朋友其实满满的哦。未来希望我们的雅文跟我们的导演小鲜肉可以再来一次吗？可以啊。真的吗？可以。那我们就请跟那个市长跟局长讲，再来一次好不好？我们可以直接拜托夫人跟我们市长说吧，这样好像回家就帮我们说一下，再摇摇小耳朵，捏捏他的小腿。好，我们的雅文以及我们的帅男，其实事实上是真的是很绝配啦哈。那大家听了也真的刚才讲的都怀孕了，耳朵都怀孕了。那有这么好的歌声，有这么美好的一个下午，不要忘记哦，盐水是一个经典小镇。你想吃什么，想喝什么，都在盐水。哦，刚才讲的那个西瓜柠檬汁。学不改，要去尝一尝。然后我们有那个水煎包，不一样的是那个笋子的，你唔捌价贵。刚才我已经帮你经过了，已经排队排到不行了。还有我们的意面阿妙阿三，还有一个来救命，阿董，这我有先改一个之前训练。而且那个水煎包爱供姐一颗才13块嘛。对啊，13块，真的是很亲民的庶民。真的。别忘记，我们在地就在呀，对不？不是在地盐水啦，你买来试看买呀，一定让你真的是回味无穷，而且舌头跟你的手指头都会打结，因为太好吃了。对，好，因为市长有交代，我这个。老人袂使伫遮破坏画面，伊讲伊30空回啦。我喜欢来美容医美一下，我来医美一下。大家希望看到是一对金童玉女，这一对好好的唱歌，我赶快告退。谢谢大家，下次要不要继续捧场啊？要，一定要捧场。下次一样，我们原班人马。告诉市长说你们的期待，你们的希望，所以一定让他再来一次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小夫人，谢谢。小夫人回去就会跟我们市长说我们每个礼拜都来办一场啦。对，捏捏小腿啊。我们虽然是小夫人到后台去，我们来喊一个我爱台南，让我们夫人听到啊！1、2、3，我爱台南。夫人听到了吗？该夫人人很好很怕他说你们金童玉女要留在现场啦。是，没错。那既然这样，你们已经我们组合组好喽，先让他们唱歌啦。我等一下再出来吵你们。好，没问题。好嘛，你们第一首带来什么歌？带来这一首新的尖叫声。谢谢外面的朋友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注意安全。
人是天，照阮心难通过难处。新任，谢谢。大家听了有欢喜无？那一首来，各位唱一首合唱的。啊，这首歌我刚刚上网去查，点阅率已经540万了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对，但是看大家给我拢要听这首的话，可以就适合。而且在迄个婚礼当中呢，这首歌甲伊藏落，就对啊，迄对新人就是迄个孤孤单单，然后早生贵子，对，对，这首歌叫做《今生的愿望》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最近有要结婚的吼，会当参考一下这首歌，哦，特别婚礼来在进行曲的时候，进场的时候可以放。是我
天嘛。下过门口埕，咱是一家人，相伴到老安过咱变伴。谢谢我们台南的女儿，台南的歌后曹雅文。谢谢，谢谢。酸毛哇哦！哇，谢谢我们的长官，对，我们里长很多长官哦，谢谢你们今天到场来听我们唱歌，今仔是最后一场，你若感觉今仔日的歌安排了袂歹，就和我的迄个所有的工作人员跟台上的这一些歌手热情的掌声、奖尖叫声。接下来呢，我拢爱袂唱的，有啦，咱唱两首合唱的啊，哇，太好了，接下来我带来第一首歌，这首歌我相信大家会唱，待会呢就跟我唱大声一点，火刷姐，谢谢。在这边唱歌气氛好好，这边好适合开音乐会，对，希望下次我还可以来，你们要来吗？谢谢我的粉丝，谢谢。是路雨也煞陪你行，想当时行到底，两人相爱，情海是多变卦，目屎像雨声，流浪敢有卡纸？到这，雨伞予你行，这阵雨水是注定，不通搁再提起无聊的旧纸，你若无心爱牵拖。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行，往后是阮的负担，我对你提起心爱的疼。一大人真怕雨伞。犹原是路雨也伞陪你行，想当时行到底，两人相爱，情海是多变卦，目屎像雨声，流浪敢有卡纸无准线。送你送到这，雨伞予你行，这阵雨水是注定，不通搁再提起无聊的旧纸，你若无心爱牵拖。
歌手最幸福的时刻就是这个时刻，对，就是有人回应你，回应你，跟着你一起唱。真的，对，我跟你们说，你们真的很重要。像我们在台上讲话、唱歌，然后你们这样痴痴的看着我们，没有动作，我们很痛苦呢。会很尴尬。哎，你有过这种经验有吗？也是有啊，但是呢，只能真的靠歌声，自己沉浸在那个歌声里面，要不然也没办法。自己那种哇沉浸式的那种我 VR，对你提起我的感觉拍 MV， 自己从头摸到脚这种的有没有？钢筋好爽。哎，你演唱会有那么活泼吗？有哦。我不知道，看他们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你才刚刚公蛋完，来，我来选一个，你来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你来，哎，对对对，来，第二排第一个，你来告诉我，因为哈，看到我这嘴人哈，啊，不一定阿公阿妈有去看演唱会，对不对？来来来，小姐姐，你告诉我一下，哦，这样可以哦，可以啊，真的假的10年了，天哪！从我比赛开始，哇，那你3岁就在追他，不简单。哎呀，我2岁就开始唱了。真的。来，小姐姐哈，你跟我们讲一下哈，徐富凯他演唱会，你最爱哪一趴？跟我们在场可能旁边呢还没有人去看的话哈，你最喜欢哪一趴？全都爱。一定有最喜欢的吧？他自己唱的第一首是什么？真心，哦，就是我开场的时候。开场好震撼哦！他真的唱出来，真的超震撼的，公蛋成功，而且他淡淡不绝，淡淡不绝。哎，以后呢，就讲咱小凯被选第一丢杯啊，你一定要去助选，你知不？淡淡不绝，台都算，台都算，这样子哈。哇，那你会继续支持他，先继续下去？对啊，我希望以后我女儿可以带着我去继续听他的。天哪，哎，传承了耶！我的妈呀，3代都这样子喜欢许富凯哦。哇，太好。哇，我小时候就是我女儿那时候才国小，哎，不是幼儿园的时候我就带着她来啊。我那个女儿叫安安，现在已经是高1了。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哎呦，哇，这样子变这样子了。真的。哎，但是很好的事情是说，我们这些小少女哈，哎，听台语歌对不对？我们不是走 hip hop 什么之类的，我们也听台语歌啊，对不对？我女儿就说啊，她人生的那个台语老师第一个就是许富凯。哇，你好伟大哦！许富凯在很多人的人生当中走过了一遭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你有什么话想对许富凯说？哎呦，继续往前，我们都会一路陪着你。谢谢。来跟大家说，你这个凯开铁粉叫做什么名字？许淑娟。阿关啊，阿关在哪里人？我是桃园人，可是我都住板桥啦。以前凯凯也是在板桥啊。对，我以前在板桥，对。哎，从板桥来的朋友哦。来边用。哇，好，谢谢我们阿关呐。阿关，可以再抱一下吗？再抱。好，不要蠕动，这样奇怪，画面奇怪，不要这样动来动去。天哪，哇塞！我有喷香水，你有喷香水哦？有胖怕身体臭臭的。阿关有胖吗？阿关有胖吗？有香香的吗？我有香香的吗？我跟你讲，接下来我来问一个人，看看你有没有胖。李长博是？你怎么知道？李长博来。哎，真的，你很有默契，才白。对啊。来，柯李长博来，你丢杯啊，你来一个来，一个啦，我要看看你那凯凯有胖。啊，你金城里的李长博。对啦。茂李长和李。对，你丢杯啊，刚有该当凯凯。很喜欢哦。啊，你有听过他的歌或唱过他的歌吗？开始比赛，我开始看。是一个从小看到大的啦。对，你2岁开始看我，对不对？那李长博，你最喜欢我们许富凯唱哪一首歌？他每一首都喜欢。哎，怎么大家都什么都喜欢全部呢？怎么那么好啦？哎，不然这样好了，如果说他今天送你一首歌，阿丽丢北啊，你要拿我们这个月经里的什么东西跟他换？柠檬西瓜。柠檬西瓜怎么换？对，那你点一首歌我清唱，我看我会不会唱？你家己有咧唱的哪首歌我听过？我是不会唱。哎，我们一唱。啊，你拢听？好，啊我都唱可以吗？可以啊。真的吗？好，那我觉得这样子好不好？2只老虎怎么样？不是。喂，都可以吗？2只老虎哦。因为我觉得在这个气氛里面，
为刚刚其实开场之前我听到了很多的老歌，对那其实在我演唱会那一 part 呢，我有准备了一段老歌。哦，对呀、但我觉得这样子吼，那个灯光朦朦胧胧的，我觉得很适合一首歌。为所在三山路，风吹微微，等待的人哪会来？谢谢。我要唱。Thank you 贝啊，这个西瓜柠檬加差不多300杯啦，谢谢哦。你说，我靠把握，谢谢李长，谢谢。我们拿西瓜柠檬换你一首歌，好开心哦，很划算哦。那个什么那个水煎包也可以换。对，水煎包13块一个嘛，对，然后3R 意面嘛，吼，通通拿来换一下。啊，我们是说我们这样跟你们介绍，因为我们既然来台南，帮我们消费一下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刺激一下观光啊。而且我跟你讲，我第一次听到那个水煎包是用笋子在里面的。没有吃过笋子的我没有水煎包吃过笋子的水煎包，只有吃过笋子的霸包，水煎包还真没吃过。就是外面皮脆脆的这样子。哎呀，来，我们来到我们的阿凯美食节目啊，哈。欢迎大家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赶快来找我做一下那个美食节目。哎，我觉得你可以啊。真的、哦？你会做菜吗？疫情那段期间学了很多菜。真的？那你有拿手菜是什么？番茄炖排骨。哎呦，番茄炖排骨不是什么炒蛋那种哦，是炖排骨。他是他不是因为大部分人那种蛋啊、炒啊什么中这样。那个真的很简单。哎呦他现在很厉害呢，勾完了蛋，郭阿姨也演下去了，会做菜哦。对，郭阿姨我讲一个，今仔我们是不是太后面来接，今仔日暗时8点吼，公司第一台吼，面无客栈，希望大家让多多支持。刚好这一段期间呢，是播我跟美秀姐这一段最主要的戏。哦，是在演什么？不能说啦。可以讲啊，美秀姐就是演我妈妈林美秀小姐，演我妈妈的是那个哭倒那个万里长城那个美秀姐。对，孟姜女。然后呢，这一段戏呢非常的重要，其实它很多寓教于乐在里头，希望大家真的不要等失去了才在忏悔，一定要珍惜当下。真的呢。对。尤其是你看现场很多长辈，很多是那种我们女儿儿子带爸爸妈妈来听你唱歌的，对不对？我顶礼拜演唱会有好几位100岁的阿嬷来听我唱歌，我觉得好感动。真的。对。他们很丢，年纪熊大起来一个婆姐，好不好？来开灯一下。有没有80岁、90岁、100岁？应该有没有？90岁、100岁。哇，你们都好年轻哦，都没有敢承认哈。有吗？跟我阿公阿嬷为了上来要报许富凯一下，故意骗我高长高回啦，这样子。阿嬷，我下去。阿嬷婆起来，哇，灯打一下，我们的许富凯好棒哦。阿嬷，你几岁？80哦。哦，你还继续健康哦，吼，食饱哩，感恩。耶。我跟你一起电话上的吼。哇，好好哦，哇，凯凯真的很感人呢，你真的好贴心的一个歌手。外面窗户旁边的外面很多人拍谁啦，没有办法让你们进来里面看。但是我们永城戏院，我们会文化局常办活动，让你们常常来，好不好？掌声鼓励鼓励。谢谢我们这位小阿嬷哈。84岁。84岁哦。84岁。哇，你真的你的粉丝人数年纪加起来大概好几个亿了哈。好几个亿，真的。很有那种就是长辈缘呢。重点是因为我真的唱了很多的闽南语老歌啊，跟一些台语歌，所以大家觉得做亲切，像隔壁个人囡仔赶快的。对啊，然后你看金曲奖都拿不完，然后你再去演个戏，再拿个金马奖，哇塞，或者来主持过来给个金钟奖，哇塞，你的聆听也太胜利了吧？哇，如果有这么一天，我真的是是不是？哇，很开心的。没关系，我觉得很快了，好不好？你看那么多铁粉在支持，你看哪里来的？来，既然铁粉牌都拿出来了，我们来合照一下，你把它并轨起，跟他们一起，好不好？来，经纪人，来，等一下演员我喊1、2、3，帮我们开个灯牌，可能这样子看得到灯牌，看不到你们，所以我们灯还是打开。我等一下喊1、2、3喜欢许富凯，该许富凯耶一下好不好？来，准备来，让我们宝岛歌人秀，1、2、3，耶！好开心来到宝岛歌人会，来再一个，来那个小朋友手举好高，好可爱哦！来，通通手举个耶啊！然后我们欢
个热情的掌声，他主持真的很厉害。真的哦，开玩笑，我现在也是歌手，只是唱歌难听了一点哪有难而已。听啊？没有啦。哎，节目上面的网友啊，我那个 MV 下面网友那好难听好难听，都很好戏，好没吧？有关系，他们在讲反话。他们对啦，要引起我注意啦。不然我这样好了，我就跟许富凯学唱歌好了，好不好？你还需要学哦，拜托姐姐。好啦，继续让你唱歌啦，你真的很好聊哦，你整场演唱会应该都在讲话哦。你没有啦，我歌准备很多啦。有啦，还有那个跟那个田小姐，哇塞，Hebe 姐，对。对呀，好棒哎！你是不是马上唱完之后还想再来公蛋？希望啊，因为我觉得那个是会一件很过瘾的事情，欲罢不能。那票卖完就好了，所以你只要再开，这些人偷偷在秒杀 ，OK 的啦。你去呀，一下手看一下。哎呀，嘿，我若去人补开麻烦者。恁遮的人哦，莫甲我累吼。阿妈，你嘛爱坐轮椅落，好不好？我相信你时阵已经会当用行啊。喂，就早日康复，身体健康点啦啊！还有窗户外面一吨啦。哎呦，感谢您哦。拍手，谢谢的。好啦，那继续呢，我们让凯凯来唱歌了。大家今天听了他这么会拉黑，觉得很开心。好，那我带来一首祝福。祝福，掌声鼓励尖叫！顺着你的心。
你拢无想要等去对不对？请到外面买票，不好意思，开玩笑。今天非常开心来到了盐水，然后对我来讲哦，我很喜欢这样子的建筑的东西。大家拢知影我的心内有住一个老人，我做介这种吼，安尼百几年的物件，当还古早味，在这边唱歌呢，格外的特别有气氛，对，又跟小巨蛋不一样。然后重点是你们都在现场听我唱歌，这个更幸福。所以呢，是不是给自己跟我们永城戏院的掌声加尖叫声？谢谢。我每次听到你的声音，我就知道你是谁。然后也谢谢我粉丝从北上跟南上。北下南上上来听我唱歌，所以呢，谢谢我的粉丝，也谢谢我们在座每一位台南本地的朋友。然后希望有机会可以再来唱歌给你们听，如果你们愿意的话。好，按手来被经济去光了。对我来讲呢，每到一个地方，我就会认识了很多人，看到很不一样的新的面孔。但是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很棒的缘分。所以有你们的支持，有你们喜欢听我唱歌，我觉得呢，这是提供好我的礼物，对，先提供跳舞啦。手机啊，迄个手电那个泡开一个，手电那个泡，那个我用，哇，好漂亮哦！感情无必要打扮，阮是做平平凡凡，爱是生的希望，有该钱就永远。会困无必要操烦，无形线别人的爱困怨的世界，阮用真心来相等。等有一天我心所爱的人，我永远。相信天公拢会听讲人，相信一摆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伊的苦恼，我来陪到老。相信天公一定听讲人，相信幸福一定会留予咱，爱不是一场梦。只要有你听到，会当予我变成世间上水的人。水哦，面场是缘投的，还佫有感觉足水的，我家己一个歌声，佮一个尖叫声。感情无必要打扮，阮是做。是生的希望，有该钱就永远。会困无必要操烦，无形线别人的爱困怨的世界，阮用真心来相等。所爱的人，予我永远陪伊去天边海角。相信天公拢会听讲人，相信一摆我无看不着人，人无需要比较，爱是伊的苦恼，我来陪到老。相信天公。相信幸福一定会
束。哦，大家很嗨呢。我看一下，现在是13点15分，对不对？拍照。没有啦，真的没有让你们比照小巨蛋等级啊，没有。但我现在看这么多人哦，在现场，对不对？因为其实这一首歌我没有安排在我的歌单里面，对，但是我想用清唱的方式跟大家分享。被调一调。听了我再想一切亲像在梦中。好，你按下来这吧，你今天晚上就好睡了。今天这一首歌就是你的安眠药啊，舒眠啊，不要安眠，舒眠，对不对？好，因为呢，在疫情那段期间，我自己写了一首歌，对，叫做《无声》。啊，我想要写这首歌，因为哦，对我来讲，今年是我出道第10年，啊，对我来讲意义非常的重大，刚好也拿到了金曲奖，然后上个礼拜也登上了小巨蛋。这一路以来有很多的人的帮忙，包括我的支持我的朋友也一样。所以呢，我用这一首歌想要送给我已经离开我的那一些长辈们或是前辈们，他们对我的照顾，对我的提携。所以呢，我就写了这一首歌。那我用清唱的方式跟你们分享好不好？有听到没有？对，我在清唱了。好。岛顶的影影，予窗外的风吹散。白色的花间，犹原搁在伫遐。同款插着彼丛无声的牵挂，这几年开的花，拢是思念的形影。门口的孤单，纯粹我甲你作伴。想起着较早，你拢是坐伫这，定定在想念离乡的囡仔，不望伊的身影，紧转来甲你看，已经离开。离开了苦海，请你放心，我会好好照顾我的生活。当初有一份开欠，藏伫心肝，你是不是伫故乡等待我？已经离开了苦海。思念无声，我有话想要讲予你听，总是有一份感谢，藏伫心肝。感谢你牵着我豆豆仔行。这首歌其实写的其中一位人物呢，就是我的外阿嬷对。啊，我细汉的时阵哦，拢是用阿嬷，有一部分时间是用阿嬷带大汉的。所以呢，写这首歌嘛是要纪念伊、怀念伊，希望讲吼，不管伊是倒位，拢会记有一个孙仔会记伊，对。所以对我来讲，
每次我要唱这一首歌的时候，我都希望每个朋友，你们心里面都想着你们想的那一个人，因为呢，如果你们没有想念，很快他就会消失了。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一定要去想念你所想的那个人，该放你心中，好不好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要带来最后一首歌，这一首歌希望今年过去，不好的事情都随风而去。都来继续放风吹，谢谢。你等下要唱无？好来，按做伙哦。感情亲像风吹飞，飞远无地找。的风来讲情话，假情假意才你收回。一阵雨，一阵风，风吹人甲人孤孤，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。风吹过，风吹过，行你陪走无人来陪。情深深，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。我的饮酒一杯，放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已经飞，天边海角无地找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感情亲像风吹飞飞，飞远无地找。冷冷的风来讲情话，假情假意才你收回。一阵雨，一阵风，风吹人啊人孤孤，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。风吹过，风吹飞，行你陪走无人来陪，有情深深，永远藏。